白医师，听说有人因为咳嗽，结果到医院检查，发现他得肺癌耶。那请问肺癌会有什么样的症状呢？肺癌往往在早期因为肿瘤小，所以症状不明显。但是如果以下8个症状的话，那可能是肺癌的迹象哦。第一，慢性咳嗽，咳嗽超过1个月了，却都还没有好。第二，咳血，咳出鲜血。第三，呼吸喘，最近觉得很不舒服，越来越喘。第四，胸闷，胸口一直闷闷的都没有好。第五，呼吸的时候胸口会痛。第六，会痛到背后。第七，食欲下降，身体觉得都没有体力。第八，体重最近都有一直下降的迹象。如果有以上这8个症状的话，最有可能是肺癌的早期迹象。那呼吁民众呢，要及早接受筛检，早期发现，早期治疗，才会有比较好的治疗效果。